啊。那我们来了解一下咳嗽，在概念里面，它指出来了咳嗽的病机：肺湿宣降，肺气上逆。咳嗽往往会伴有咳痰，那一般呢，我们往往都是咳嗽并称的，但其实呢，咳和嗽还有明显的区别。通常来讲，有声无痰啊，光有声音没有痰，有声无痰呢叫咳；有痰无声，能光吐东西没有那个咳的声音啊，有痰无声呢叫嗽。这是说从严格意义上来讲，咳和嗽有区别，但我们平常呢其实都是咳嗽并称的。好，这个概念没有什么需要特殊交代的。在历史严格里面，大家需要记住一个，将咳嗽分为外感、内伤两大类的是哪个一家？好，这是一个需要大家掌握的考点。将咳嗽明显分别为区别为外感和内伤两大类的是明代的张景岳。好，最后让你选择的话，就是选择哪个一家。第二个考点，咳嗽的病因病机。咳嗽的常见病因，外感呢，主要就是外感六淫啊，因为我们讲咳嗽呢，分为外感、内伤两大类。外感是外感六淫，内伤的话，则是由于内伤，并且内因呢侵犯于肺，那就是外感、内伤两大类。病位，咳嗽的病位肯定是在肺，这个不会考试，但是会考什么呢？它的相关脏腑。说咳嗽与下列哪些脏腑相关？它的相关脏腑呢是肝、脾、日久、脊、肾。所以咳嗽的相关脏腑呢，应该是肝、脾和肾。具体来讲，咳嗽和肝、脾、肾的关系在哪里？在这儿啊。为什么说咳嗽的病位会涉及到肝、脾、肾三个脏呢？大家也思考一下。另外就是一会儿我们把辨证论治、症型分析完了之后，大家要拐过头来再思考一下，在症型里面有没有体现出来和肝、脾、肾的关系。说日久脊肾，这个我们中医基础理论里面应该也学习到了，和呼吸密切相关的两个脏，那就是肺和肾这两个脏，对的啊。病机，咳嗽的病机概念里面也提到了啊，是邪犯于肺，关键就是肺气上逆，邪犯于肺导致肺湿宣降，肺气上逆。咳嗽的病理性质，因为我们讲它是有外感、内伤两大类，外感咳嗽主要是邪实，它的病理性质啊，有实有虚。外感呢，主要是邪实，风寒、风热、风燥；而内伤则是邪实与正虚并兼。好，这是它的病理性质了解。始终和什么有关系呢？和这两大类有关系。我们在病因病机那里面呢，外感、内伤这两大类，这个信息始终在用着。像病因，病因里面的外感、内伤两大类。病位，外感主要是外感到哪里？内伤是因为哪几个脏腑的损伤？那病理性质再次提到了有虚有实，外感是什么？然后内伤是什么？第五点啊，这是第五项。第五项，病理因素主要是痰与火。好，在咳嗽病因病机这5个小知识点里面，最重要的第一个是病位。好，这是最重要的啊。第一个是病位，第二个呢就是它的病理因素。病理因素，咳嗽的病理因素就2个字儿，但这2个字儿，第一是非常容易考试，其次是这2个病理因素在后面的症型里面如何体现。像这些问题啊，与肝脾肾的关系在症型如何体现？
主要因素是痰与火在症型中如何体现。当大家能把前面的这些知识和后面的辨证论治结合起来的时候，这个疾病的掌握就相对轻松一些了。好，我们看到咳嗽诊断和鉴别诊断。咳嗽诊断没有必要再给大家提了，那就是咳嗽卡痰。鉴别的话，咳嗽与喘的鉴别，这两个疾病都是肺气上逆都会见到有咳有喘咳嗽和喘症这两个疾病的共同病位都在肺，共同的病机呢都是有一个肺气上逆，共同的症状呢都有咳和喘，但是不一样的地方在于，咳嗽主要是咳和痰，而喘呢则是呼吸困难，不能平卧，它以呼吸困难为主。好，这是这两个疾病。咳嗽与肺痨的鉴别更好鉴别了。虽然二者都是病位在肺，都有咳痰咳嗽卡痰，但是肺痨，我们讲肺痨是一个有传染性的肺的疾病，并且肺痨主要症候是以潮热盗汗、咳血、消瘦，是以这些为主症特征的。那像这些特点，咳嗽不是说咳嗽都有这个特点的所以呢，咳嗽的这两个鉴别是相对比较好鉴别的喘症以呼吸困难为主，而肺痨呢，首先是传染性，其次是它的诊断的主要症状跟咳嗽不一样，还有潮热盗汗、咳血消瘦这些特征。咳嗽的辨证论治在辨证论治这里呢，我们也要再提一下关于外感内伤它的治则。由于外感呢主要是邪实，邪实呢以祛邪为主了，外感咳嗽主要是祛邪理肺。内伤咳嗽呢是邪实与正虚并存既有邪实也有正虚。那在内伤咳嗽的治则里面，是祛邪止咳兼以扶正。大家自己想一想，这两个治则如果让你当个出题老师，你会考哪一个？你会考外感咳嗽的治则还是内伤咳嗽的治则呢？所以大家重点考虑记住外感咳嗽的治则主要就是祛邪理肺，内伤咳嗽兼以扶正，而且就是这么一个特点。好，这是关于辨证论治里面治疗原则，就强调一下。再一次告诉同学们，我们的这几个知识点，咳嗽里面跟这个张景岳把咳嗽分为外感内伤，始终呢在后面呢是有体现的。那具体的症型，咳嗽的具体症型，我们也是按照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这两大类来进行给大家进行分析讲解的。首先一个外感咳嗽，风寒袭肺风寒咳嗽，我们讲它是个咳嗽病，所以这样的病例如果出到咳嗽的病例的时候，一定是此患者怎么了？某患者咳嗽，第一个症状先说的是咳嗽。感冒要先说什么呢？患者恶寒发热，鼻塞流涕，后面也会有咳嗽但是呢，感冒要先说胃表症状。那么咳嗽就是首先说咳嗽，咳嗽怎么了？声重，声音比较出众，声重是实症的特点。气急咽痒，咳痰呢，痰稀薄色白。咳嗽的关键症状就是两个，咳嗽加咳痰。因此我们在辨证咳嗽的时候，咳它是一个声音，痰呢是一个排出物。关于咳嗽的辨证，我们需要着重考虑的一个是咳的声音，一个是痰的色质。这是咳嗽最关键的两个诊断要点，就是咳嗽和咳痰我一直在强调，就是同学们要学会抓重点，
分主次。那么咳嗽，现在我提到了啊，那么咳嗽，大家脑海中就要记住两个主线：咳声、痰、涩滞。好，风寒咳嗽，咳嗽声重，然后呢，痰是稀薄色白。看他讲什么，常伴有，这个是伴有鼻塞流涕，而不是一定有。感冒是先有的恶寒发热、鼻塞流涕，感冒是可能会伴有咳嗽，而咳嗽这里呢是常伴鼻塞流什么涕啊？清涕、肢体酸楚物，或见恶寒发热、无汗这样的特点。后面呢，这都是可能的症状啊，有可能这样，有可能那样。但也有可能没有的啊，一定会有的是什么呢？咳嗽声重，痰稀薄色白，舌苔薄白，脉浮或浮紧。似乎想起来了，我刚才强调过，我们讲的内科学的实寒症大都是个什么脉呢？紧脉啊，实寒症。那么这个表实寒症呢，是个脉浮紧。咳嗽，风寒咳嗽，疏风散寒。疏风散寒针对的是它的病因，病症是个咳嗽，咳嗽怎么办呢？宣肺止咳，咳嗽的治则最后是落在了止咳上。好，这是它的治则。方剂三奥汤和上止嗽散。三奥汤是由麻黄汤加减化裁而来的，麻黄汤是用于风寒表症的一个方剂，那这样的话，用于风寒袭肺的咳嗽啊，用到的是三奥汤和上止嗽散。好，这是这个方剂。第二个，风热犯肺，咳嗽剧烈，风热犯肺啊。首先是咳嗽剧烈，声音特点呢是气虚粗大，风寒呢是咳嗽声重，风热呢是咳嗽气粗，或者是声音嘶哑。那么风热侵袭到呼吸道，还会出现咽干、疼痛、咳痰，是黄稠痰。好，这是咳痰这两个关键特点。咳的特点，气粗，声音嘶哑；痰呢是痰粘稠或者是黄。常伴的症状，或见的症状啊，伴的是鼻塞流涕，流的是黄浊鼻涕。或见的什么呢？是风热表症的症状啊，恶寒发热、风热表症的特征。舌苔薄黄，脉象浮硕或者是浮滑，这是风热咳嗽。关键看什么呢？咳的特点和痰的特点，伴的症状或者是兼见的症状啊，都是风热表症。好，它的治则呢，依然是对因疏风清热，对症呢宣肺止咳。风寒风热都最后四个字一样，都是宣肺止咳。前面呢都是针对的病因。方剂用到的是桑菊饮，桑菊饮风热犯肺、淡咳、身热不甚啊，桑菊饮。桑菊饮在这里啊，我为什么强调了2遍桑菊饮？好多同学呢，考试的时候风热犯肺的咳嗽用到的方剂是什么？5个备选答案里面有桑菊饮，有银翘散，最后好多同学就直接选个银翘散。银翘散是风热犯表的感冒，记准确了啊！银翘散是感冒，桑菊饮呢是风热咳嗽，包括后面有杏苏散、桑杏汤，就给5个答案，让你去选的时候，都是这就3个字的方剂，好多同学就会出现一些失误啊，记准确。桑菊饮在这里是风热犯肺的咳嗽病。第3个，风燥。风燥伤肺，咳嗽，燥伤津液，而且肺喜润恶燥，燥最易伤肺。那么燥邪伤肺，伤了津液，它的咳声是什么咳呢？干咳、呛咳、痒咳啊，干咳、呛咳，还有好几个干：咽干、唇干、鼻干、口干、舌干。记住了，风燥伤肺，见到好几个干燥的特点，这都是因为燥伤津液的特点。
燥伤津液，燥性干涩，所以出现的干咳、鼻干、咽干、口干，还有舌面干燥。痰的特点呢，我们刚才说的是咳声，咳声是干咳，是呛咳。痰的特点，由于燥伤了津液，所以它咳呢是无痰，没有痰，伤了津液没有痰，干咳无痰，或者是痰少而黏，不易咳出，再或者呢是痰中带血。痰的特点有3种可能性，要么是干咳无痰，或者是痰少而黏，再或者是痰中有血丝。这是咳嗽的诊断，咳声、干咳、呛咳，痰是哪3个可能性？好的，其他的或见证啊，其他的伴见证可能会伴有的鼻塞、头痛、微寒、身热等表证。那么他见到了这样的一个风热表证啊，口干这个出现有身热、风热，可能会见有风热表证。所以这个风燥伤肺，因为这个燥伤津液的燥伤肺的时候，燥些是哪个季节呀？对，燥是秋季，每年的8月8号或8月7号左右就立秋了，一直到10月底。那整个秋天，初秋和深秋都是有燥，但是呢，他所感受的燥又分了有凉和温的不同。这里提到的燥伤了津液有身热的特点，脉浮数或者有小数，这说明呢它是一个外感了温燥。温燥的时候，疏风清肺，润燥止咳。疏风清肺，清的是什么呢？清的是肺热了，对不对啊？疏风清肺，这是用到了温燥的桑杏汤。那如果是一个凉燥呢？燥邪与风寒相合了，燥与风寒相合也是一个干咳，燥伤津液也是个干咳，但是它会兼有头痛无汗、舌苔薄白。如果有它出现这个咳痰的时候，可能会见到有清稀痰、白稀痰，类似于小青龙汤治症的那个痰清稀啊，痰液清稀，但是它的量呢是少的啊。这个呢就应该用到的是外感温燥的方剂，外感凉燥的方剂杏苏散。好，这里啊是杏苏散，在这个加减里面，大家记住了啊，风燥伤肺，方剂桑杏汤或者是杏苏散。根据什么来用不同的方剂呢？看它干咳的同时是兼了风热表证，还是兼了风寒表证。好，这是风燥伤肺。外感咳嗽呢就是3个，风寒、风热和风燥。接下来呢是内伤咳嗽。内伤咳嗽，第一个痰湿吮肺。痰湿吮肺的咳声声音特点，咳嗽反复，咳声重浊，痰量多，咳声重浊。什么样的痰呢？黏痰或白或有灰色，这是我们说了，咳嗽要关键看咳声和痰的色质。另外呢，痰湿咳嗽在这里还有几个很特殊的字眼，因痰而嗽，痰出咳平。因为有痰，所以它咳嗽。痰咳出来之后呢，会舒服一些，咳嗽就会消停一阵儿。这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字眼的描述。再一个就是它在什么时候加重。好，这也是痰湿咳嗽的一个特征性的症状。每于清晨进食后咳嗽加重，或者是进食甘甜油腻的食物之后加重。甘甜油腻的食物，甘甜油腻容易生什么呢？对，这种饮食容易内生痰湿，它本身就是个痰湿吮肺，所以进食这些容易生痰生湿的食物呢，咳嗽就会加重。
提问一下同学们，痰湿吮肺，痰湿哪儿来的？难道肺里面自己就生了痰了吗？痰湿吮肺停在肺里面，如何生的痰呢？对，是脾胃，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这个痰湿是跟脾有关系的。脾为生痰之源，生了痰湿，痰湿停于肺，而这个痰还会导致什么呢？胸闷顽皮。脾虚生了痰，痰湿生之后又容易困扰于脾，它一个恶性的循环。那后面这个胸闷顽皮、恶心食少、大便溏，这呢也是痰湿的一个特点。苔白腻，脉濡硕，好，这又是一个重点。我们发现啊，痰湿吮肺的咳嗽有好多地方都能够让我们判断出来它是痰湿症。总结一下哪几个地方啊？首先，咳嗽特点啊，咳嗽的声音和痰的特征。咳声是重浊，痰量是多，什么样的痰呢？是黏腻、粘稠成块，或者是带有灰色啊，灰白色。第二个就是它因痰而嗽，痰出咳频，以及每于什么什么时候加重。最后就是它的舌象和脉象啊，痰湿困脾呢，这是一个统一的症状。治则有痰湿，那就是燥湿化痰；有咳嗽呢，就要止咳，而且要理气止咳。理气止咳，它用到的是二陈平胃散合上三子养亲汤。二陈平胃和三子养亲，好，这是痰湿吮肺。痰热郁肺，咳嗽的特点，咳嗽气出啊，气息出促啊，气出。痰量多，什么样的痰量多呢？粘稠或者是稠黄啊，粘稠痰或者是黄稠痰，这跟热有关系。或者是痰有热性味，或者是吐痰呢是血痰。好，那么这个症型呢，咳的特点、咳声特点以及痰的色质，这是首先我们说咳嗽它的特征。其次的话呢，这是一个痰热症，它除了在肺的症状之外，还有全身的一些表现，表现为有胸胁胀满啊，面赤身热，口干渴欲饮水，有全身的热啊，或者说是痰热的表现。那另外的话，很典型的舌象脉象，湿热症后的典型的舌脉啊，湿热症、痰热症共同的表现为苔黄腻、脉滑硕，这是痰热郁肺症。痰热郁肺，那么治则清热肃肺，化痰止咳。咳嗽的治则呢，最后呢落脚在止咳上。痰热郁肺的方剂，清津化痰汤。清津呢是清肺热，有热有痰啊，记住了，痰后是清津化痰汤。第三个内伤咳嗽，我们看是肝火犯肺。肝火犯肺跟什么有关系呢？一提到肝，大多和情志相关。那么像这个咳嗽，表现为上气、咳腻、咽干口苦。痰的特点，痰至咽喉而咔出困难，量少至黏，状如絮条。絮条状的痰是肝火犯肺的一个特征啊，痰黏滞难以咔出。由于这个呢和肝有关系，那么这样的咳嗽多与情志波动有关系啊，常随情绪波动而增减。一般我们看到某个病例啊，说这个病人的病情呢随情绪变化而波动而增减，这种提示都在告诉我们他的病情呢和肝有关系。舌红苔黄少津，脉象呢硕，怎么硕呀？弦硕，弦脉主肝胆病，硕脉主热
啊，脉象悬硕。好，这是肝火犯肺咳嗽的特征。一个从咳的声音来讲，叫上气咳逆。痰的特征，粘滞难以咔出，量少或如絮条状。病情的特征呢，和情绪有关，脉象悬硕。清肺泻肝啊，因为是个肝火犯肺嘛，既要清肺，还要泻肝火。顺气降火啊，清肺泻肝，顺气降火，这是它的职责。方剂用到带葛散合上泻白散。带葛散，清代葛芥。带葛散呢，主要用于清泻肝火，而泻白散呢，则是清泻肺中伏火。这两个小方剂结合在一起，一个清肝，一个清肺。那这样的话，这个方的代表，这个症型的代表方剂，好，这个症型的代表方剂呢，就比较好理解了啊。带葛散合上泻白散。内伤咳嗽的最后一个症型是肺阴亏耗症。阴虚，这是肺阴亏耗，这是个阴虚症。阴虚则热，虚热，热灼伤津液，所以它的咳的特点，干咳，咳声短促。风热犯肺的时候呢，咳声的特点呢是咳声促啊，急促啊，这个是咳声短促，气短啊，痰少，痰中带血丝。好，这是肺阴亏耗咳和痰的特点，表现为是干咳，咳声短促，声音特征；痰呢少而黏，或者是有血丝。兼症会兼有口燥咽干、潮热、全红、盗汗、消瘦、精神疲乏，这呢是阴虚的。可以说呢，我们内科学里面的阴虚症候都会见到这一组共同的特征。哪一组呢？潮热盗汗、口燥咽干，以及全红，还有就是阴虚的典型舌脉，舌红少苔，脉细数。大家是否还记得阴虚外感啊？阴虚感冒啊？阴虚感冒我们讲了它的前面的症状，感冒的症状不判断阴虚的不明显，就是从舌脉，舌红少苔脉细数呢，就是肺阴虚最典型的舌脉。滋阴润肺，化痰止咳。阴虚嘛，滋阴咳嗽，化痰止咳。方剂呢是沙参麦冬汤。沙参麦冬两个滋阴药啊，两个都可用于肺胃阴虚的一个滋阴药物，那么用于肺阴亏耗的咳嗽症。在这咳嗽的这几个症型里面，关于治法，肝火犯肺的治法，记住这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除了清肝泻肺之外，是顺气降火。其他的几个症型最后呢都落脚在了止咳啊，就只有肝火犯肺那一个没有说止咳的特点。好，关于咳嗽，我们来看一下咳嗽的总结。对大家的要求依然是，同学们看着这个疾病的小节，能把这个疾病当中最关键的特征呢复述出来。风寒、风热、风燥，这三个呢是外感咳嗽啊。痰湿、痰热、肝火、肺阴亏耗，这四个呢是内伤咳嗽。在内伤咳嗽里面，痰湿、痰热这两个咳嗽有一个共同的病因是痰。肝火犯肺和肺阴亏耗这两个也有一个共同的病因是什么呢？是热啊，或者说呢是火，一个是实火，一个是虚火。所以咱们前面呢有一个知识点说咳嗽的病理因素，两个字儿，咳嗽的病理因素是痰与火，记住了吗，同学们？咳嗽的病理因素痰与火，痰分有痰湿、痰热，火呢分了实火、虚火，实火呢是一个肝火。外感咳嗽病因关键是风，那么有风寒、风热和风燥。在风燥这里，什么时候用性疏散？
也是需要大家明白的。因为风燥有温燥、凉燥之别，温燥用的桑杏汤，凉燥呢用到的是杏苏散。关于治则里面，重点留意一下这个顺气降火的，剩下的你看都是止咳啊，就这一个肝火犯肺的，除了对阴的清肺泻肝之外，还有一个叫做顺气降火。好，这是我们的咳嗽。接下来啊，好，我们看到例题6，咳嗽以治肺为主，还应该治什么？它虽然问的是一个治疗，但其实是在考察同学们咳嗽的相关脏腑。咳嗽的相关脏腑，想一想我们刚才讲的这些症型里面，相关脏腑，咳嗽病位在肺啊，病位都是在肺。相关脏腑，痰湿和痰热，痰由哪儿生的呀？对，是脾胃生痰之源。肝火犯肺，情志有关，和肝有关系。咳嗽日久，呼吸密切相关的2个脏是肺和肾，咳嗽日久呢，容易累积到肾。所以治疗咳嗽除了治肺，还应该治的呢是肝脾肾，这是咳嗽的病位相关脏腑啊。正确答案应该是 A 答案。请看第11题，患者咳嗽气出，痰量多，痰粘稠而黄，在这几个症型里面，咳嗽的这几个症型里面，表现为咳嗽咔痰量多的，咔痰量多啊，痰多的是哪2个症型呢？对，痰多的就是痰湿痰热这2个症型。本身肺就容易咔痰，现在呢又是痰停在肺了，肺这个储痰之气里面因为有痰而出了咳嗽，所以这2个症候都是咔痰量多。咔痰量多，而且是粘稠痰、黄稠痰，那么这就是一个痰热症候了。痰热症候用到的方剂是清津化痰汤。剩下的你看，面赤身热也说明是个热，舌红苔是黄腻，脉象滑硕，就光这2个特征，大家就应该根据舌脉就能判断出来它的症候是一个痰热症。然后痰热症用的是清津化痰汤。